小猪佩奇来到了宠物医院，小猫生病了，佩奇来给它做检查，只是小问题，戴上宠物圈，好好休息吧。小金毛来洗澡，让佩奇来帮他，先把小金毛淋湿。再给它搓搓，好了，洗干净了。小金毛出来，去玩喽。佩奇来到了零食店，摆上零食。小狗过来啦，开吃吧。佩奇还有活要干呢。佩奇来到教室，摆上猫爬架，白色猫咪过来，在猫爬架上玩。猫咪，你就在这里玩吧。佩奇到吊椅上休息一会儿。休息完毕，继续干活。拿上宠物箱，佩奇来把它打开，把小金毛装进去。带出门去玩吧。佩奇来到蔬菜店，拔一根胡萝卜。小兔子过来吃，吃饱了。佩奇也干完活了。佩奇来玩跷跷板，小猫坎迪陪他玩。好好玩啊，下来吧。佩奇也下来。小猪佩奇要吃点东西，给他切个西瓜，切成两半，给佩奇吃吧。好甜啊，再来切个橙子，也切成两半，给佩奇吃。橙子也好甜，佩奇回家去喽。